美韩军演，今天我们常看到北韩不断的是用他们的导弹试射来做一种恐吓。其实除了恐吓的手段之外呢，他们现在也慢慢学会用美女牌来征服观众。我们看到这段时间在军演的时候，他们的国宝主播李春姬不断的穿着军装出来，非常激昂的来播报。但其实金正恩他已经清点主播，也要做世代交替，因为北韩的官方电视台呢，不用担心收视率的情况之下，他们准备要换正妹主播。七月，通常电视台想要换一些新血的时候，是可能要刺激收视率，但北韩的媒体是官方的嘛，是，他不需要刺激收视率嘛？对，那北韩它只有一家电视台，对啊。那为什么主播也要换呢？而且人家都说李春姬在北韩基本上是一个稳定军心的力量，没有错。为什么要世代交替？其实春姬奶奶真的一直都是北韩人民当中非常重要的精神的指标。你去看所有只要是重大的演说，或重大政策，或重大对外面对一些就是敌军邪恶的美帝进行一些他们的发布讯息的时候，不管是谁都没有办法代替李春姬的地位。李春姬那种像有人用，那个你真的听完就觉得好像他妈打胜仗的感觉。可是呢，随着金正恩金三胖上台之后，他做了一些改变，比如说他有一些新的措施，就要让民众觉得他们呢的整个的政府跟他们越来越亲近，跟人民在一起。他其实是这种政治的意义来讲，意义很重。为什么？今天呢，从我们电视每天他们报新闻的电视主播，就变成了美女牌。其实整个现在中央电视台它的主播群有20个主播群在换，可是呢，最重要的精神领袖是没有换过的。那这20个选出来其实很困难，为什么？因为他每一次要选出能够进到中央电视台、能够坐在主播台上的，那这是万中选一。第一个，你是要科班，你要他们那个电影放松科的科班毕业之外呢，你还要赢得全国演讲大赛的一些洗礼的精选，进到去从一。海选当中选出150个，所以你们要大家不要把李春姬奶奶当作一个笑话来看，他真的是万中选一，万中选一的。萬中選一的哦，先海选出150个之后，再经过一轮、二轮、三轮，最后淘汰出不到10个。我想应该更重要的是他们有做身家调查吧，没有错。因为播报新闻，你虽然只要一个讲不忠心的话，播出去就完蛋。没有错，他们的。不管是他们只要在荧光幕前，甚至你要在他们的北韩指定的驻外代表处当，甚至当什么北韩餐厅的服务生，都要经过严格身家调查。如果你身家出身不够红，出身不够正的话，你是不可能有这种机会接触到外国人。所以说呢，他们每个人能够选进去的话，几乎就是已经是他们党中央级干部的待遇哇，那个真的待遇会非常非常好。所以呢，他们从这个部分主播之外，你去看金正恩呢创立了牡丹梦乐团，他穿那种西式的演奏的歌曲的风格又不一样了，包括他在整个就是平壤还北韩的少女时代，对北韩少女时代还设乐园，这些呢都是要让他发，就是做出他跟。过往的就是他的爸爸他的爷爷不一样的感觉，不再那么硬邦邦，他就是跟人民在一起，然后人民就是尽量让人民看到有个新鲜的事物新奇的感觉，但其实还是在为他的政治在服务。有没有效呢？我想王峰大哥，因为用美女来做一种软性的诉求，从历史的经验或者是例子来看的话，这样的形象改变可以被征服民心吗？肯定是非常有效的。我举我自己切身的两次的这个经验啊，我有一次啊，在1988年的时候，第一次那个时候去，第一次去中国大陆。去中国大陆的时候，我去的地方是西安。西安有一家酒店哈、啊，有一家酒店，那个服务员正在 check in 的时候啊，然后我看到后面有一幅很长的壁画。那个壁画是唐朝仕女图，然后呢，在帮我们办 check in 的这个女孩子也是穿着这个唐朝的仕女。你如果猛一看，你会觉得那个办 check in 的那个酒店的这个小姐啊，饭店的这个小姐啊，你会觉得她是从壁画里面跳出来的，因为她长得实在是非常的漂亮，因为经过海选的，经过海选之后选出来的，而且北方的女孩子跟南方的女孩子有一个非常大的不同。我另外讲第二次的经验，我在北京碰到北韩的一个代表团，大概是一个歌舞团的代表团，我们是去参观一个艺廊。可是呢，我那一天完全没在看那个艺廊的展览，完全在看女孩子，因为实在长得太美了，就像我第一次看到西安的那个壁画里面跳出来的唐朝的仕女一样。我告诉各位，我以为跳出兵马俑，就是说这个女孩子，因为她
因为你看韩国为什么整容那么样的发达，因为他们实在女孩子长得特别漂亮，特别是北韩的气候、水土、血统这三个你完全不能跟他比。所以据说啊，韩国的情报院，韩国的国家情报院曾经发现北韩用美女当诱饵，当做什么钓饵呢？脸书。所以这个韩国的这个军，韩国的官方啊，是绝对禁止官员上脸书。为什么？因为有很多的北韩就是用这个美女当脸蛋，然后呢去钓这个南韩的这个官员，然后钓到手之后大量的情报的吸收。所以北韩的这个美女牌绝对是有效的。所以古今中外都是如此啊，美女站出来就会让人觉得比较软化，而且比较有说服力的感觉。对，这一点北韩也用在他们的国营，也他们就对一定都是国营的飞机了，只有一个他们的班机。对，高联航空他们已经完全变装了，从过往的服装变到现在比较 fashion， 以前很俗气的大红色的制服，已经变成现在，因为发现。哎呦，非常时髦的蓝紫色的这套衣服，其实有点像中东航空他们一些服装，戴个帽子有点点的像哈。对，差一个纱巾而已。对，可是很多专家在讲说，有点重看不重用，因为他们空姐漂亮，但他们航空公司是全世界最危险的一家航空公司之一。对，而且它的餐点又是如何呢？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他们现在的全世界的安全评比。你知道，如果以五颗星来看，它只有一颗星。一颗星，那也就是说，很多人想去看的美丽的空姐，请还是三思一下，因为你搭他们的航空公司安全评比实在是最低的。可是要去北韩好像只能搭他们这家嘛？对，没错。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这些空姐呢，那当然身家调查非常清楚，还有呢，他们本身的仪表各方面都很好，但是这个衣服其实也是重看不重用。你会发现裙子变短了，你会发现衣服变窄了，还有上面呢，更加的流线型剪裁，但这衣服其实有很大很大的缺点，因为我们在做这个航空公司的时候，其实这些空中小姐穿这样衣服很不自在，就像早年华航空姐因为穿旗袍式，你如果长途飞行十几个小时，其实那很难受。但是他们更辛苦，因为他们比马航跟新航的空姐的前面的这个挖空的开口领子还要尴尬，因为它又往下又更低了一点。那空姐你知道常常要低下来要。把身体 hold 下来要奉茶咖啡端餐，实际上这些空姐你又不能一直扶着胸口，所以其实在他们的服务上在造成很大的干扰，也让很多男性乘客在这个搭飞机上非常不专心，非常没有礼貌。没有，应该是另外一种的专心。对对对。但是空姐本身这个当然他们也很注意，可是实在很难，因为你在忙碌的服务当中，这个衣服其实是重看不重用。但我们就要告诉大家餐点是怎么样？对对，餐点说实在，这个也是不太敢恭维，因为你知道，本来其实我们如果了解一般韩国人他们吃的餐，其实就跟我们一般的习惯不同，他们需要比较多的饭量，而且他们其实我在讲一般的民众哦，不管南北韩，他们其实是一点泡菜就可以吃一顿，所以那当然在这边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走进啊他们这个服务的这个舱里面啊，那么一般来讲真的是比我第一次去北韩的时候是1992年，我那时候还带了一个团进去，当时我们是从北韩的就是从这个延吉这个就是丹东的那边的火车站进去，然后再坐飞机出来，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真的比以前进步太多了。可即使如此，那么这还是找之前的这个空姐的这个服装，如果现在的话，你就想象现在这个上面也露下面也露的情况下，空姐服务其实更麻烦更辛苦，吃东西就真的是吃东西泡菜被白饭。对，当然不止如此啦，它还是会有，只是你如果相对很多东西就是不怕比嘛，对不对？一比以后就发现，真的是他们认为很丰盛，可对我们来讲看起来，那么真的大家如果要去就当作观察一个全世界最保守的一个地区，用这种心态去看，不要太寄望他的饮食。不过我相信金正恩如果做这个国际航空的时候，他做的时候餐点就会好很多，他一定会有巧克力，他一定有他最爱吃的什么卡通人物的那些玩具。但是北韩这几年台湾已经有越来越多人去观光过了，他的观光客逐年的增加是他们观光局的努力，还是说有些其他的原因啊？其实其实呢，北韩他们的观光旅游局真的很努力，他们到全世界很多地方都去招揽他们的观光客的，就是生意哦。其实他曾经也来过台湾，
在很多年前参展吗？来台湾，来台湾直接就跟旅行业者面对面来做他们旅游行程的推广。那因为到北韩，台湾以前曾经还包机发过到北韩的团，但是呢，北随着后来一些航线的关系，后来没有再发了。可是北韩的旅游局其实一直很积极的对外。尤其是他们这几年，他们做了一个全世界最大的人数最多，应该可以创世界纪录的这种实境秀，就是阿里郎表演。一个阿里郎表演，一个体育馆里面，差不多每天晚上动员50,000个人在那边排字幕给观光客看，然后那边的表演是那种国际级的这种，像是这种四大运或是那奥运开幕演出的这种情况去演出。那等于说他们把很多国家很好的东西放出去给大家看，包括这个最。你说现在的北韩有这么样的现代化吗？对，这个地铁是号称全世界最美的地铁，因为它在地底下40几公尺，而它整个是仿俄罗斯的这个地铁站。四十几公尺，它是要当防空洞用嘛？对，它这个其实在暂时是可以当防空洞用的，而且它的地铁里面雕梁画栋、水晶灯非常非常漂亮。那这个影片也是他们。就是外国的摄影师在经过就是北韩当局的认可之后，去拍摄他们的市容，包括浦东江、柳津饭店，比想象中的要进步一些哈。对，其实北韩在整个国外的杂志评比呢，它是亚洲仅次于新加坡的第二个人类宜居城市，你会很难相信，对不对？这是什么杂志办？是韩国杂志办的吗？因为在那边，第一个没有什么污染，然后第二个它的交通其实大众运输还算便利。它的治安安全为什么？因为真的北韩的犯罪率又很低，然后它整个警察国家关系，所以它那边的整个环境各方面，人民也很淳朴。坦白讲，所以呢，在北韩这个外国观光客很多人都去，为什么大家会去？是因为大家全世界已经没有任何一个国家它是如此的中央集权造成。全世界有两个国家很集权，一个已经腐败掉，就是古巴。古巴已经变成美国人的后花园了。现在只有北韩呢还坚持他们这个主体思想，所以他们还在跟邪恶的美国帝国主义、邪恶的那个美帝在打对抗。这是他们凯旋门庆祝韩战胜利的时候，这个凯旋门比巴黎的凯旋门大3倍。哇！所以他们所有的建筑都非常雄伟，所以其实呢，大家都会想要去看一看，到底这一个算是全世界最后一个算是比较特殊的政体的国家，而他又非常欢迎外国观光客去那边参观，所以到那边你会觉得说，你到那边好像是到了另外一个地球上的另外一个世界。没有看到这种画面，我们还印象中不断的停留在北韩，应该就是到处都是坦克车或者是有巨人的地方。不过刚才看他们地铁，真的还蛮让人觉得说这还挺现代的哦。如果真的去北韩的话，可以玩些什么呢？我们愿意做个整理，包括了在北韩可以去坐直升机观光哦。这没有军事管制吗？他们其实每一个地方都是规划好的，滑雪场、高尔夫球场，还有马拉松哦，这些都还算是跟我们已经蛮有那种生活上可以做连接到的一个玩法了。王峰大哥，我没有想到可以坐直升机观光。刚刚齐越兄说这个直升机观光是他们规划好的一个固定的一个行程啊。那事实上呢，这个北韩啊，他为了面对一个问题，就是美国对他的这个禁运，国际社会对他的这个禁运，那这个禁运对他的影响非常大，那他就要让世界各国来看北韩并不是像美国宣传的那么样的封闭，那么样的一个专制，那要怎么样来这个开放呢？就是说用观光的这种名义，那就做了很多的这个配套。什么样的配套呢？就是说让外国的观光客可以在300米的低空啊，300公尺的低空俯瞰平壤市区。那平壤市区说老实话，正如齐越松刚刚讲的，这个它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城市，非常美的一个城市。那在这么低的一个低空来看这个城市呢是什么样子？那他们就准备了这个飞机，比如说我画面上这个安24，这个苏联做的安24的飞机。这个安24的飞机呢是1950年代。那讲到这个飞机啊，我有一个切身的经验。1950年代，现在60几年，它保养的非常好。大家看一下，它这个是双引擎哈。我认为呢，是坐在这个飞机两侧的人耳朵可能会有问题。为什么呢？你要坐30分钟也好，你如果坐30分钟还好。我有一次从西安坐到这个广州啊，从西安坐到广州，我坐的飞机那个是1980年代的事情。
土波列夫啊，土波列夫飞机啊，像这个样子哈、啊，我给大家看一下土波列夫飞机是长了什么样子呢？它的发动机是在后面，那我有一次呢，座位就排在这个后面的这个地方。我告诉各位，三天坐飞机坐下来，永康，你如果要叫我王峰，王峰，你远远要叫我，我绝对听不到。你必须在两三公尺的地方，我啊，你说什么？轰隆轰隆轰隆的声音非常的难过，所以呢，北韩这样的服务没错，对观光客来说是一个尝鲜的一个新鲜事。可是呢，你要考虑一下它的副作用，副作用会有点后坐力会蛮大。像其实平壤这个地方，即便已经开放，但我相信依旧是非常保守。这种地方去玩会有夜生活吗？或者是像欧洲一样，会有一些专门规划好的红灯区吗？在北韩来讲，基本上它还是有规划一些让观光客呢在晚上有去娱乐的，像是刚刚有一个浦东江上面有杨家岛饭店，这个饭店是在江中间，所以说外国观光客他们住那里不然要赌场，有三温暖，还有人帮你办。北韩可以开放有赌场？有，只有外国人能够去。本地人不能够去，而从杨家岛饭店他那边你去看整个就是北韩市区，其实晚上限电，晚上没有什么灯光，暗暗的，可是在里面有按摩、还有那个小姐会帮你按头啊按脚，但是他们的按摩不是像我们那种讲的就是那种色情行业的色情按摩，是纯的按摩、可是呢已经很难能可贵了，很难得。为什么？因为按摩的女郎他们穿的也就是比较清凉一点、那然后但是他们还是这种就是以 SPA 按摩的方式在服务你。另外还有赌场，赌场是跟澳门的葡京合作，所有的那些发牌的发牌员、服务生都来自于丹东，荷官都是来自于丹东，他们会讲中文，会讲英文，还会讲就是朝鲜话，所以说呢，他们这些就是从东部到，然后是葡京集团来训练。我在那边杨家岛饭店的时候，看到很多中国大陆的游客在那边呢，真的是一掷千金。他们就是赌的都很大，那虽然说他那个赌场生意没有说像一般国际赌场那么好，但是呢，他们最大的特点还是来自中国大陆的陆客，对。